11月27号就要选举了，当政府呼吁大家一定要返乡投票的同时，有这个旅游业者的逆向操作，说当天如果不投票的话，就可以用超级特惠价一日游台湾。难道他是鼓励大家不要投票吗？这好大的帽子！业者连忙说不是，那是什么呢？业者绕着弯子说，这是要让不热衷选举的民众抢便宜。11月27日星期六，五都选战高度激情，不过现在却有留业者逆向操作，叫你可以不要去投票，带你在台湾玩一天跑透透。五种行程，宜兰、桃园、台东、彰化一日游，原价999元，现在通通555元，选举日大打促销价。哎，老板呐、啊，难道你是叫大家都不要去投票吗？这一次五都选举竞争特别激烈，当然有一些是对政治非热衷者，他可能是不参与投票的，可能在投票当天包括车流可能也会比较少，或观光景点区比较少，我们就希望透过这样的包装行程做一些所谓降价的促销。哎呦，真价是够灰啦，不分蓝绿党，商人就是金钱党嘛，就算碰上选举日还是抢钱最重要啦。不过当然还是鼓励大家要返乡投票哦，客运业者就寄出优惠，叫大家赶紧回家。11月26号中午以前特惠价430元，下午5点以前特惠价480元，就连坐飞机马卡斯哦，国内机票最多有9折优惠，台商回来透过各地台协订票也打出最多8折价，大概在5到10%左右。要当个好国民，当然也可以抢便宜玩台湾，顺便去投票，一举两得啦。中天新闻邓建、王菊晶采访报道。